你早上起来咳了半天，吐出来的痰粘在纸巾上怎么都甩不掉，胸口像压了一块湿毛巾。如果你或家人有长期咳嗽、痰多、胸闷的问题，一定要把这条视频看完。你先摸摸自己的喉咙，是不是总觉得有东西卡着，咳不出来也咽不下去？很多人觉得这就是年纪大了的正常现象，不用管。讲真的，我看了50年，这恰恰是肺在跟你喊救命。按理说，肺是身体里最娇气的脏腑，它怕冷、怕热、怕干、怕脏。肺的功能就是把新鲜空气吸进来，把身体里的浊气排出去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肺一旦堵了，浊气排不掉，不光胸口闷，连大脑、心脏都会跟着缺氧。很多人走路喘，走2步就得停下来歇一歇，不是腿没力气，是肺里的浊气把路堵死了。我先给你讲个常见的荒谬现象：有人咳嗽了，第一反应是去药店买止咳糖浆，咳一声就吃一口，恨不得把咳嗽压下去。可你想想看，咳嗽本身是肺在往外排东西，你把咳嗽止住了，那些痰浊不就全憋在肺里了吗？这合不合理？结果就是越止咳，痰越积越多，最后变成慢性支气管炎，再拖下去就是肺气肿。肺气肿就是肺泡被撑大，失去弹性，以后想喘口气都费劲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很多人一辈子不抽烟，老了也咳嗽痰多？因为伤肺的不只是烟，还有厨房里的油烟、房间里的灰尘，甚至夏天贪凉吹的冷气。肺喜欢干净湿润的环境，你天天让它吸脏东西，它能不抗议吗？那部分真正管用的洗肺东西不在药店，就在你家厨房的菜篮子里。很多人花大价钱买各种补品，却忽略了最普通最有效的白萝卜。从中医机理讲，肺色属白，白色食材能入肺润肺。白萝卜性凉味甘辛，归肺胃经，能清热生津下气化痰。说白了，它能把肺里粘稠的痰浊慢慢化开，让那些脏东西顺着气道排出来。从现代科学解释，白萝卜里有2种好东西，一种是芥子油，一种是膳食纤维。芥子油能刺激呼吸道黏膜，让痰液变得稀薄，好咳出来。膳食纤维能帮肠道排毒，减少身体里的炎症因子。炎症因子就是引发红肿发炎的物质，少了它，肺里的慢性发炎就能慢慢消下去。我再跟你说个更细的，肺里面长满了细小的纤毛，这些纤毛就像小刷子，不断摆动，把痰往外扫。长期咳嗽痰多的人，肺里的痰浊又黏又厚，把小刷子全粘住了，刷子动不了，痰就越积越多。白萝卜的作用就是把粘住的痰浊润开，让那些小刷子重新摆动起来。你看这道理多简单。除了白萝卜，银耳和百合也是润肺的好手。银耳能滋阴润肺，百合能清心安神，两个搭配在一起，清润又不寒凉。很多老人家体质偏虚，不敢吃太凉的东西，这个组合就刚刚好。今天我给你一个最简单的清肺汤，厨房里随手就能做。黄金配方是白萝卜加梨加陈皮，不用复杂食材，效果却很实在。我自己家里每到换季干燥的时候，就经常煮这个汤，全家人一起喝，暖暖的很舒服。处理白萝卜的时候有个诀窍，皮不要削萝卜，皮里的精油成分最足，清肺效果最好。把白萝卜洗干净，切成滚刀块，大小均匀一点，更容易煮出营养。梨选雪梨，同样带皮切块，陈皮提前泡软，用刀刮掉里面的白瓤，白瓤苦而重，刮掉以后汤就不苦了。做法很简单，锅里加足量清水，先放白萝卜和陈皮，大火煮开，煮开以后转小火慢炖20分钟，再加入梨块继续炖10分钟就行。全程不用加太多糖，陈皮自带清香，稍微有点甜味就够了，太甜反而会生痰，这一点很多人不知道。服用也有讲究，早上空腹喝最好，清晨是肺经当令的时候，这时候喝汤吸收效果最好。喝的时候要温温的喝，不要喝凉的，
凉的会伤肺阳，肺阳就是肺里的温暖能量，一伤反而加重咳嗽。每天1碗，坚持1周，你会明显觉得喉咙清爽，痰变少了，胸口也不闷了。还有一个更省事的办法，罗汉果煮水，罗汉果掰碎加清水煮10分钟当茶喝，清甜润喉，止咳效果很快，尤其适合抽烟多或者嗓子干痒的人。不过罗汉果偏凉，胃寒的人不要天天喝，隔天1次就好。光靠吃还不够，我教你一个简单的排浊小动作，叫缩唇呼吸法。慢慢吸气，让肚子鼓起来，然后嘴唇缩成吹口哨的样子，慢慢呼气。每次做5分钟，早晚各1次。这个动作能锻炼肺功能，帮肺把残留的浊气一点点挤出来。你也可以排排肺经。肺经在哪里？就在手臂内侧，从肩膀到手腕，沿着内侧轻轻拍打，每次拍3分钟，力度要轻柔，能疏通肺经的经络。经络通了，气血才能顺畅地送到肺部。气血就是身体里运输营养和氧气的通道，气血足了，肺的抵抗力才强。其实说到底，肺不好，很多时候是生活习惯害的。二手烟、油烟、粉尘都是伤肺的元凶。很多人炒菜不开抽油烟机，觉得费电，可那些油烟吸进去，肺最先受伤。还有熬夜伤阴，肺阴不足就容易干燥咳嗽。肺阴是什么？就是肺里滋润的津液，就像机器需要润滑油一样。肺阴少了，肺就干，干了就痒，痒了就咳。我见过太多这样的例子。一个老人家年轻时候在厨房忙活一辈子，油烟吸了几十年，到老了咳嗽不停，肺里全是浊物。一开始不在意，觉得咳2声没事儿，慢慢变成慢性支气管炎，再严重就是肺气肿。肺气肿的人走2步路就喘，晚上睡觉躺不平，得半坐着才能喘上气。讲真的，那种日子生不如死。按理说肺是很娇弱的脏腑，伤1次要养很久才能恢复。你有没有发现身边长寿的老人大多呼吸顺畅，很少咳嗽痰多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懂得顺着肺的性子来。肺喜欢润，讨厌燥，喜欢干净，讨厌污浊。你让他舒服了，他就好好的给你工作50年。现在很多人冬天怕冷，夏天怕热，一换季就感冒咳嗽，根源都是肺气虚。肺气虚了，抵抗力就差，外邪容易入侵，反复生病，身体越来越虚。其实不用花大价钱买补品，厨房里的这些食材坚持吃比什么都管用。我煮白萝卜汤从来不加糖，就靠梨和陈皮的天然甜味，清淡不腻。你试试看就知道，喝下去喉咙润润的，胸口暖暖的，很舒服。养生不是追求名贵，而是把简单的事坚持做对。很多人觉得食疗慢，不如吃药见效快。可吃药是伤身体的，抗生素伤脾胃，止咳药压制正气，吃的时候管用，一停就复发。食疗是慢慢养，把肺的功能养回来，从根上解决问题，不容易反复。沈医师跟你说个实话，养生没有捷径，贵在坚持，贵在日常。现在这个季节天气干燥，肺最容易缺水，干燥就会痒，痒就会咳。很多人早上起来喉咙干痛，咳半天咳不出痰，这就是肺燥的表现。这个时候1碗白萝卜梨汤就能很好的缓解，简单又安全。不要小看日常的1碗汤，日积月累对肺的保护作用很大。肺好了，气就足了，气足了，身体各个器官都能得到滋养，人自然长寿。人活一口气，气顺了，身体就舒服了，日子也过得舒坦。平时除了喝汤，还要多喝温水，不要喝冰水，冰水最伤肺阳。出门戴口罩，避开粉尘和冷空气，减少对肺的刺激。这些小事做好了，比吃多少补品都强。很多老人家一辈子省吃俭用，
却舍不得花点时间养身体，结果老了一身病。钱再多不如身体好，能吃能睡能呼吸顺畅才是最大的福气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健康不是别人给的，是自己一点点养出来的？其实说到底，养生就是顺应自然，保护好自己的脏腑，不让它受伤害。肺喜欢润，讨厌燥；喜欢干净，讨厌污浊。顺着它的性子来，它就好好工作。很多人不懂这个道理，一边伤肺，一边想养肺，怎么可能有效果？我看诊这么多年，见过太多因为肺不好遭罪的老人，走路喘，睡觉憋，连说话都费力。他们都后悔年轻时候不注意，可世上没有后悔药，只能慢慢调理。希望你们不要走他们的老路，从现在开始好好养肺，别等严重了才重视。幸好现在开始养肺，一点都不晚。肺的修复能力很强，只要你给他机会，坚持喝清肺汤，做简单的呼吸锻炼，远离伤肺的习惯，3个月就能看到变化。你会发现咳嗽少了，痰轻了，走路有力了，呼吸也顺畅了。养肺不是为了不生病，是为了老了以后能自己走路，自己吃饭，不拖累家人，能呼吸顺畅地看日出日落，能跟家人开开心心吃饭聊天，就是最大的幸福。每个老人都值得拥有健康的晚年，而健康就从养肺开始。你有没有类似的困扰，或者自己常用的养肺小偏方？欢迎在底下告诉我。为了家人健康，请把这条